阿勋是大学同学，也是情侣。大一刚入学时，他们在一次团康活动中被彼此出色的表现所吸引，很快自然发展成恋人关系。如今已是大四，在同学眼中，他们像麦芽糖一样，总是黏在一起，但也是争执不断的一对死对头。朋友们总是调侃，这两个人平常感情好到令人羡慕，但每次只要意见不合，他们总会争得面红耳赤，谁也不让谁。你太自以为是了吧？小文看着眼前的阿勋，气得发抖。我只是说出我的想法啊，你怎么那么爱控制？阿勋毫不相让，双手叉着腰，眼神不屑。他们在争论着不过只是简单的选择，今晚要吃什么？对他们来说，任何一件小事都能成为战场，无论是休闲活动的选择、日常杂事的分配，还是甚至一件无伤大雅的小事，都可能引发激烈的对抗。他们始终在这段关系中较劲，像是在不断证明自己比对方更优秀。某个周末，班上在一家火锅店举办最后一次班聚，刚好是小文特别喜爱的餐厅。当大家玩得尽兴时，意外发生了。阿勋打翻了手中滚烫的热汤，洒在小文的腿上。小文痛得尖叫：“啊，好烫，好烫！”阿勋一时慌乱，赶紧拿纸巾往小文身上擦拭，却被小文激动地制止：“啊，不要擦，不要擦了！”场面一下子混乱起来，同学们赶紧过来帮忙。有人搀扶小文去洗手间冲水，有人请服务生来善后，也有人迅速拨打了救护车。阿勋则待在原地，手足无措地看着大家忙碌，完全不知道该怎么帮忙。救护车来了，小文在2位女性好友的陪伴下被送往医院，同学们陆续散去，而阿勋闷着头回到宿舍，一整晚都心神不宁，反复思考火锅店发生的一切。得知小文从医院回到宿舍后，阿勋鼓起勇气来到小文的房门外敲门。小文露出疲惫的脸，他的腿已经妥善处理伤口了。阿勋低声问：“你有没有怎样？”小文语气冷淡，目光带着无奈：“你眼睛看不到吗？”阿勋觉得自己明明是关心小文的，却被小文酸言酸语，又委屈又生气，忍不住回嘴：“你一讲话一定要那么酸吗？我在关心你耶！”小文被这话气到：“还不是都是你害我烫伤！”阿勋也提高了音量，急于辩解：“我又不是故意的，谁叫你要站起来跟大家起什么哄？你如果没有站起来，我的汤就不会打翻了。”小文听着他满口的责备与谢责，心里越发难过。他其实期望阿勋可以安慰他，哄哄他，了解他的伤口状况，但话到嘴边却成了反击。小文在眼泪中呐喊，声音颤抖而绝望：“我受够了！难道每件事都需要证明谁对谁错吗？”阿勋愣住了，依旧嘴硬：“你在说你吗？”小文彻底失望，不愿再多说，冷冷地说：“你回去吧，我要休息了。”看着小文不再反驳，阿勋突然感觉到不对劲，他是真的生气了。但此刻他只能默默回到自己的房间。隔天，小文在班上对阿勋视而不见，只跟好友交谈，一起行动，而阿勋也不敢主动找小文，只能悄悄观察他的伤口是否好些了。这场冷战持续了数月，小文的伤口也好得差不多，只剩下疤痕。某天，小文突然传了一条讯息给阿勋：“今天下课后到篮球场。”阿勋看到小文主动传讯息邀约，既期待又忐忑，因为好久没有和小文说话了，也不知道他气消了没。但他心想，主动找我大概就是想跟我和好吧。到了下课时间，阿勋归还图书馆的书后，来到篮球场，发现小文早已在那等他了。阿勋快跑过来：“你等很久。”
阿勋话还没说完，小文就急着说：“我这阵子想了很多，我觉得我们不适合，反正也快毕业了，我们都有各自要走的路，我们分手吧。”听到小文冷静且坚定的语气，阿勋顿时无法接受小文这番话。爱面子的他却也不知如何挽回，他沉默着。小文看阿勋没有任何回应，就转身离开了，留下阿勋一个人，他心中充满无助与遗憾。看着小文离开的背影，眼泪悄然落下。那天之后，两人就像从未认识过一样。随着时间流逝，毕业了，也断了联系。毕业后到职场后的日子，阿勋偶尔总会时不时回想起和小文的点点滴滴，或是偶尔听起朋友说起小文的现况，知道他一切都好，也打从心里为他高兴。那些曾经让他怒火中烧的小事，如今看来竟是如此微不足道。他记得有一次，因为自己没有按照小文的喜好放好牙刷，结果两人吵得天翻地覆。再想想那些争执，他忍不住笑了，笑自己的较真，笑小文的固执。有一天，他路过他们曾经常去的咖啡馆，熟悉的香气扑鼻而来。他记得那里有一个靠窗的位置，是他们最爱的地方。他坐了下来，点了一杯黑咖啡和小文最爱的起司蛋糕。望着窗外，他的思绪不禁飘回过去。他轻声自嘲：“我们那时候吵架的样子，真像小孩。”就在这样反复的回忆中，阿勋逐渐意识到，过去的那些争执根本无关对错，而是因为双方都太想证明自己，而忽略了对方的感受。那些无数小事，都是他们爱、关心与渴望被认同的另一种表现。可是他们却不自知，只顾着分出高低，争个胜负。他们在争执中让自尊心和骄傲遮蔽了真心，最终将彼此越推越远。1年后的某天，他在一家书店遇到了小文，两人目光相接，微微一愣，彼此眼中皆有一丝怀念与歉意。这次阿勋打破了沉默：“最近还好吗？”小文点了点头，淡淡微笑：“还好，只是偶尔看着伤疤，会想起以前幼稚的我们。”阿勋苦笑：“是啊，我们以前真的是无所不用其极的吵。”小文微笑：“对，那些事其实根本不重要。”阿勋低语说：“当时我们真的都太在意输赢了，忘了珍惜彼此。”小文故意像从前的回话习惯，边笑着说：“是你不珍惜我而已吧？给你机会还跟木头一样定在那不动，跟傻瓜一样。”阿勋自己感到尴尬，又觉得好笑。“哎呦，别酸我了。”阿勋趁着这次相遇的机会，说出当年未表达的歉意。“对了，对不起，害你留下伤疤。”小文微笑：“没事，我觉得这伤疤现在看起来蛮美的。”两人相视而笑，笑得温柔而坦然。那一刻，他们都明白，有些爱无需胜负来证明，有些关系只有用理解与包容才能长久。